们现在看到是一个开放式的厨房，一个 L 型的设计，可以比较有效的利用到这边的空间。它配备的电器都是比较高档的品牌，开发商做了嵌入式的烤箱，也做了嵌入式的冰箱。洗衣机的话是在这边，也是给到了一个烘洗一体的洗衣机。在头顶上有一些储藏的空间，可以放你的厨房用具。这边也是集成了一个抽油烟机。炉灶方面呢，用的是电磁炉。在进门的右手边，这边有一个比较特别的空间设计，给我们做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储藏柜，那可以收藏一些你的茶叶或者是红酒之类的。客厅方面，我们的这个面宽大概是有3.1米，在现在的2卧里面算是比较宽敞。整个客厅加上餐厅的总面积是19平，那是可以完全满足常规的家庭聚会的需求的，跟客厅的宽度是一样的。阳台的大小，我觉得是刚刚好合适的，可以在这边下午的时候泡一下手冲的咖啡，跟朋友聊聊天，看看窗外的河景，都是非常惬意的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来看一看卧室的区域，长度是比较合适的，不会因为太长的走廊而浪费额外的面积。然后现在我们站的是它的一个普通房，可能观众朋友也知道，现在新一些的公寓它的普通房都是越做越小。那我们这个单位呢，普通房面积还是比较有惊喜的。这边放下一个 Super Single 床的同时呢，还有空间给你放一个床头柜，可以做一个书桌或者是梳妆台的位置。顺着这个走廊再来看看我们的普通房旁边的洗手间，它整个的色调还是跟外面的风格比较统一的。这边是一整片的全身镜，在淋浴间这边也是做了一个干湿分离。最后再来看一看我们的主卧，那刚刚那个普通卧房的面积呢，已经算是非常宽敞了。这边主卧也是给我们一个更大的惊喜，因为你看到除了放下一个 king size 的双人床之外，它还有一个独立的放梳妆台的空间，然后在床的那一头呢，其实是还可以放下一个床头柜的，所以整个卧室的这个面宽是非常宽敞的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小区它是3面被新加坡河所环绕，所以它的私密性其实是相当好的。在你的周围呢都是河景和绿化，不会有太多的邻居。这个小区内部它不仅是有可以供大家使用的设施，而且在旁边棕色的区域它其实是有设计规划一些商用的土地，所以之后在小区内部你可能就可以去一些商店购物，满足日常的生活需求。顺着小区的门出来之后，沿着这个桥过到新加坡河的对岸，就是我们全新开通的棕线的地铁站。从这里到乌节路可能也就是10分钟的距离，去购物非常的方便。